如果穿紧身牛仔裤的话，可以选择一些相对宽松的平底鞋，例如短靴、牛津鞋、吸烟鞋或者小白鞋，露出脚踝，露出脚面面积越大，视觉上腿越长，和裤子近似或呼应色的鞋子比其他颜色的鞋子更显高，尖头鞋比圆头鞋显高。想要穿宽松型的牛仔裤加平底鞋的话，将裤腿卷起来，露点小蛮腰，露出脚踝，显得更利落些。还可以搭配芭蕾舞鞋穿，在正式的场合要增高并令腿部线条挺直，可以配双浅口的尖头高跟鞋。休闲场合要通过露脚背拉长腿部线条，就配一双乐夫鞋、帆布鞋或圆头芭蕾鞋。要更酷更帅，可配一双棕色及踝靴。一般来说，小脚裤以中腰最经典最百搭，穿牛仔裤千万不要搭配花哨的正式皮鞋，因为这不但老土，而且在正式礼仪中是不合时宜的。一般搭配粗跟皮鞋或波跟鞋，牛仔裤厚薄面料要和鞋子相配，比如厚的牛仔直筒裤就不能配细跟尖头皮鞋，九分小脚牛仔裤配尖头皮鞋、平底鞋、小白鞋、短靴、长靴都合适。冬天里脚冷怎么办呢？搭配短靴一样显效果，而臀部大和上半身粗的女生不要穿短款，请用中长款上衣把粗胖的部位遮盖起来，凸显你的细腿。这种显瘦方法对于小腿还不错的女生来说尤其不错，因为牛仔裤会褪色，所以原则上要少洗，洗涤时要翻过来清洗。尽量少购买带色彩的牛仔裤，因为在制作过程中添加了化学用品。价廉未必物美，廉价牛仔裤的缺点是裤子的版型不好，影响对下巴身的修饰，面料的颜色不正会影响穿着的效果。